团给小智专属的6只宝可梦。1. 帽子皮卡丘。众所周知，皮卡丘分3种，一种是普通的皮卡丘，一种是赤红的，还有一种就是小智的。虽然说赤红的皮卡丘只在番外里出现，但是这只皮卡丘战斗天赋不是一般的强，可要是看小智的，那也同样不差，毕竟是作为8个时代的主角，智皮的精彩表现也是非常的多。让人最深刻的就是智皮和各种神兽对战，甚至还能吸收电力为己所用，像是第5世代对付3晕神的时候，智皮就用出了一个超大电球，然后到了 XY 又在绝境中接连干掉2只准神，就更别说倒在1000万伏特下的强敌得有多少了。而对于小智的皮卡丘，玩家观众一般都称呼为皮神或者是帽子皮，毕竟每次在用1000万伏特这个招式的时候，小智的本体帽子都会戴在皮卡丘头上，而在游戏里也同样是有不同世代的帽子皮，由此可见小智的皮卡丘是有多特别了。2. 羁绊甲贺忍蛙。羁绊进化甲贺忍蛙本来只是动画中的设定，但不得不说这个设定造出的绝对主角风格是非常成功的，就连上面说到的皮神也都在他面前暗淡了一点，而他曾经在小智还没夺冠前就逼得卡鲁乃不得不用超进化，之后又在前期结束和基格尔德苦心修炼，等到旅途回归，他的实力也是能够轻松放倒本世代的王牌路卡利欧。比较可惜的是，甲贺忍蛙并没有特别出色的战绩，因为他连他的劲敌 X 喷也都没有机会打败。幸运的是，甲贺忍蛙的牵绊变身到了第7世代被添加成了特性，虽然前提是要收割残血，可这确实带来了种族实力的全方位提升，至少在面板上他就已经超过了大部分神兽，真的是很有排面了。3. 美露美塔。美露美塔是小智发现的宝可梦，也是他第1只收服的幻兽。幻兽有多稀有，或许不用我说，大家都已经有了概念，毕竟在以前幻兽大部分都是在剧场版中登场，就更别说能被主角收服了。当然在此之前也不是没人收服幻兽，像是达克多就曾用达克莱伊轻松横扫夺冠。美露美塔虽然和达克莱伊都是幻兽，但不得不承认在实力上还是达克莱伊略强一点。不过美露美塔在实战上也是表现出色，像是库库伊和他的帝王拿波就没顶得住他的暴力美学。要知道帝王拿波是水加钢属性，在抗性上是4倍抗钢的，这样也能一招秒，就知道美露美塔也是很离谱了。4. 色恶真龙。色恶真龙是究极一兽，也是首只被收服的究极一兽，而小智能够收服它也的确是非常幸运的事情，因为当时还没进化成色恶真龙的毒贝比就对皮卡丘有着非常浓厚的兴趣爱好，接着也顺带喜欢上了小智，性格比较单纯，也非常调皮，总是喜欢对宝可梦和人喷上颜料。就比如在小智找卡普某某训练的时候，卡普某某在睡觉就没有理会他们，但是毒贝比也不管那么多，直接就朝着这个岛神一顿乱喷。好在卡普某某脾气比较好，没有计较，换作是喜怒无常的卡普叠叠，估计就要上演一场岛神对上究极异兽的对战了。不过从后来进化回归对上卡普明明最后落败的情况下，色恶真龙应该还是比岛神差了不少的。只可惜的是，他和小智的拉普拉斯那样回归到族群，以后是很少有机会能够再次见到了。5. 黄昏宗炎狼人。在以前，阿罗拉只有白昼和黑夜2种形态的宗炎狼人，直到小智出现后，阿罗拉这才有了第3种前所未有的黄昏形态。不得不说，小智来到阿罗拉还真的发现了不少罕见的宝可梦，像是上面说的毒贝比和美露美塔，以及阿罗拉人奉若神明的岛神和日神都非常亲近小智，而黄昏宗炎狼人也是小智夺冠的功臣。至于后面没能在对战库库伊博士时拿下1只宝可梦，也的确是有点可惜，但他还是在倒下前削弱了库库伊博士的王牌炙焰咆哮虎和比较强的勇士雄鹰，也是尽了全力。6. 塞鱼龙。塞鱼龙是小智他们拼化时误打误撞拼出来的宝可梦，而后来这只宝可梦也顺理成章的被小智收服。最夸张的是，它居然还有着水系加龙系的属性组合，当然它的速度偏慢，大多数情况下也只能靠咬来发动攻击。不过要是像爱丽丝这些没见过这只宝可梦的话，那很有可能会被打个信息差，会有出其不意的效果。最后爱丽丝的快龙也的确在这上面吃了大亏，直接被冰冻牙给瞬间带走。快龙4倍弱冰是其一，但这个非本系的冰冻牙也是伤害极高。在对阵龙系天王朵拉塞纳的时候，塞鱼龙还用上了新学会的龙之俯冲，表现非常出色。
这实力绝对是小智所有宝可梦里高水平的了。好了，以上就是小智专属的6只宝可梦了，咱们下期见啦！